小翔啊，老爸给你买了一期创汇出品的龙战士星源玩具啊，老爸啊，你给我买的这个龙战士星源宝剑飞鸿啊！必须的呀。哇塞，这个是我一直想要的玩具宝剑，这也太帅了吧！那肯定的。哇，老爸啊，这款玩具它有多种音效，三处发光。它可以与星源宝剑流云可以合体成另外2种形态。我第一种形态星源双剑形态，第2种形态星源神剑战戟形态，这个很帅。我第3种形态星源神剑，哇，这个最帅的。对，好吧，真帅啊！你下次能不能把这个流云也给我买过来？我想合体成这个形态，这个形态太帅了。那可以，没问题的啊。可以。这款玩具高度还原动画片角色人物使用的这把星源宝剑飞鸿，产品采用优质材料，安全无害，外观炫酷，光泽无毛边，颜色鲜艳，这也太帅气了吧！它这个宝剑是要装电池的，我们把这里给打开。这个地方是要装2节电池。装好，我们把盖子给它盖上去。这个字很难，没人能打出来。好，我们现在就来把这个开关给打开了。开关在宝剑的这个地方。雷红线启动。哇塞，它有3处发光的，这里，还有底下这里啊。它还有多种音效的，我们来听一下，按这里就可以听到了。小宝宝，你们看酷不酷啊？这也太酷了吧 ！Nice， 这款玩具啊，真的非常适合小朋友们把玩。我真的是非常的喜欢这把剑啊，好吧？别忘了把那个星源宝剑流云给我买过来啊！我要合成这个星云神剑。好，知道了。太喜欢了。